当年由陈玉珊执导、王大陆主演的电影《我的少女时代》，票房破4亿，田馥甄唱的主题曲《小幸运》更是红遍全亚洲 ，MV 浏览量累积1亿7千多万。今年陈玉珊和王大陆再度合作拍片，电影主题曲也找回当年的作曲人，请到金曲歌后徐佳莹献唱。电影《一吻定情》，江直树，我是 F 班的袁湘琴，我喜欢你攻克吊车尾的袁湘琴到追天才少年江直树。林允在电影里从高中开始追求王大陆，到大学都不放弃，两人上演甜蜜又爆笑的爱情故事。电影《一吻定情》，袁湘琴，你在干嘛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漫画《淘气小亲亲》的剧情曾被改编成电视剧《恶作剧之吻》，陈玉珊成为第一个翻拍成海外电影的导演。4年前，《我的少女时代》轰动全亚洲，如今在执导青春爱情电影，找回御用男主角王大陆之外，就连电影主题曲也是同一位作曲人打造《我的少女时代》2.0版。徐佳莹唱出暗恋者们为爱而傻傻付出的心声，感染着每一位曾经喜欢过也勇敢过的人。作曲同样找来《小幸运》的作曲人 Jerry C.Hebe 唱的是对青春的追忆。徐佳莹的《真的傻》则是传达对爱情的坚持，呼应袁湘琴追爱的冲动与傻劲，企图引起共鸣，再度创造破亿点击率。